再泼我翻脸。哎呦我的妈，你的脸面在我这里一文不值。我是又想整个空格来糊弄我，这个骨头我不想啃，我想吃肉。我肉肉肉。哦吼，必须去玩。记得把辣椒给吃了，到我了。这个我也不啃骨头。我要这个脸大不害臊的跟我一样。有人哈哈，龙虾辣你啊。啊真香。哎呀，几根根骨头不完了。你有什么饭量？一会儿。这个只有外表没有内涵，这个一看就假尾巴，我不要，我要这个，我就没啃过硬骨头。我母鸡腿。年轻人，不要那么串。倚老卖老，哼。走。记得把骨头给我了。到我了，这个一根假尾巴我不要，我要这根真尾巴。啊，大鱿鱼吹你啊。学了什么吃什么必须吃完。近水楼台先得月，我都不信，走开。都是蒸排骨，我都吃腻了。啊，真香！看我的，吃个肉让你豆腐的。看我的，对。啊、我吃，继续说。论发型，今天我有人就你有发型。这个有人上过当了。这个一个虾饺没肉，我要这片叶子烘着发紫的。我红烧肉，红烧肉。救人，让你泼我，扑街。水仔到我了，这个长短不一，我要这个颜色鲜明的虾蟹。虾蟹小八爪赞你。又是几个，还好国产大米饺。论智力万哥先来，这话怎么听你这么舒服呢？两条腿又想套路我。What? 这个三条腿我再考虑一下，这个四条腿一定很肥的。不管三条腿的、那个四条腿我吃腻了，我要两条腿。腿呢没长齐、啊、我没得选啊。咦咦，哎呦我的妈。妈真香。哎呀，你先吃啥？看我吃！哇哦！论实力，我是哪？哎呦我的妈！那什么实力？我先来。这个就一个虾头，
这个虾尾一个小叶我不要，我要两个大叶。螃蟹，螃蟹，让你碰我。哦，真香啊！先生跑路了，看我的，这个一个小叶，您要虾头也不要凤尾。哪里？虾头，虾头，虾头！先生在我这里，家里。被拖的是我，下最后的也是我。论翻脸，今天不会这么胖了，还论翻脸？这个没见过，这个小鲍鱼我不要。柠檬底下一定有鸡爪，我鸡爪，鸡爪，小鸡爪，鸡跑路了。废话真多，酸死你。哎呦我的妈！味道不错嘛，看我来分析。这个太硬了，嚼不动。我这个大的，大的我都喜欢。鲍鱼，哇，不错啊，扣肉。香味啊！我没得干啦，墨鱼，墨鱼啊，墨鱼，哇哦，论心情，吃一个饭论什么心情，我先来，这个两根小须，那个须都没有，我要这个肥头大耳的，没见过这么多虾，没见过世面。图片到我了，这个虚都没有，我要卖虚的。What？ 龙虾，我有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